总共是几万块啊？你塑胶哦？不是啊，模型会比较便宜啦。来，30秒有吗？男人就是该对自己好一点。刚刚有一个客人骑了20几年的老车来，前避震器都有，刹车皮也磨平了，前轮胎也光头胎了，他就在犹豫到底要不要修车。换新的啦，不是啊，你有在骑，为什么不换新的？不要再弄旧车了啦，担心没急啊，你是嘞？无钱就可怜，单身汉无钱，对不对？你说，哎，又被你抓包了。你看，我很低调呢。你又不是没在骑。分期就好了，看可不可以36期啊？一期有时候才2000多块。更早我开始骑车，这样不是刚好吗？刚好我就不用缴了，又赚到了。不是不愿意帮客人修车，但是每次进来都花很多钱，因为我看客人每次都有骑车的热忱。骑着挡车，这就是男人的梦。一台新的野狼传奇，找回男人当年的挡车梦。你是否也有换车的需求，但又不知道到底哪一台车适合你？赶快来找 Hanson 哥，我来跟你做讨论。记得找 Hanson，我在万华等你来。